俗话说1929不出手，龙尾鱼岸上走。这不在岸边啊，发现两只搁浅的龙尾鱼啊，已经被天气的寒冷啊冻软了。不过呢，好在他们遇到了我，我马上给他们抢救抢救啊，送到海里。喜欢的老铁给个双击，给兄弟们看啊，这今天托我托的赤甲红，托了这么多赤甲红，还在海上。电话响起，嘟嘟嘟，不敢接，联系爱的嘟嘟的情节，好像中了嘟嘟嘟，怎么解这一切？喜欢你笑着闹着说爱我的每分每秒，喜欢你每个动作每个表情把我迷倒，喜欢了你的好，时刻把我围绕，就像你为我披上一件外套。还得是偷拐呀，我被这个偷拐呀。